你们家品牌一个这么小的配件要13万，你跟我说这个合理，我就想这个东西13万，它怎么合理呢？我是销售，我也不太懂，这是技术方面的问题。那你技术问题这个你给解释呀，它什么原因这个东西值13万，那 iPad 这个不值啊？它既然定价了，一定有它的道理在。你不能现在说有原因在，有道理在，让你讲道理你都讲不了。那我去打电话问一下吧，要么我找个……你找一个技术负责人来给我解释解释为什么。好的。你是这里的负责人还是技术的？我是技术是吧？那你解释一下这个东西怎么值13万？这个东西肯定不值13万。你讲的是对的，但是你刚才销售跟我说的值13万。那具体什么情况你跟我说一下？具体情况，他把车开出去了，然后撞到电池的一个就是说螺丝那里了，然后把一个这个应该就是电池的一个支架，对，电池支架前面有一部分，他跟我说更换这个电池这个角前面还有个螺丝这个地方，需要把整个电池给换掉，也就整个电池组是13万，我为了一个换掉整个电池组，你觉得合适吗？首先呢，这个东西肯定是不值13万的，但是我们呢是整体一体冲压的啊，它没有单独来换的，要换就是整套都要换掉的，就等于说我就这一个垫片或者一个螺丝桶坏了，在你们这里就要花到13万去换整个的电池，关键你们的车价20万还不到，我要现在要花13万换电池了，你能理解我们的心情吗？我可以理解你心情，但是只能这样子，就是从技术的角度来说，你们没有办法单独换一个垫片。对的。那问题是我在外面可以呀，对不对？你们要13万，保险公司不愿意赔，保险公司觉得在外面花5万块钱就可以搞定了，而且保险公司说他在外面给我找同样的地方，给我修好，修完以后还给我质保，保证我不出问题。然后你们不愿意，那这个肯定不行的，我们是不能让你去外面修的。你首先你如果在外面修不符合我们的技术要求，第二点的话，它如果后期发生自燃，这个对我们品牌是有影响的。问题是你们也检查了这个电池密封度和电池整体的安全度是没有影响的，然后完了保险公司也派了第三方来检查这个电池也是没有问题的，就我们都认为这个电池没问题，只是因为好比这个是个电池，它整体没有任何问题，只是这里需要加一个角，而且人家又能加好，我的车呢刚买3个多月，4个月都不到，我也想换呀，对不对？换新的对我来说是不是也很好？问题是保险公司不同意，我该怎么办？那你去找保险公司啊？我找了呀，这一个事情拖了6个月了呀，6个月前弄的，现在都快半年了呀。保险公司说这个东西就不符合他们标准，他们赔付不了。那你走全损呀？问题是人家得愿意啊，这个车几个月的车，全损他要全赔，你知道吗？这个你放心，他肯定会愿意的。为啥？因为你这个撞法，它残值会很高的。残值高？不是，你换过电池的车残值还高？这个你就不用管了。我是不是可以这样理解？就这个车拉出去修，顶多用铝加支架给它焊上，焊完以后它就可以正常开，也就在外面撑破天这辆车用这种修理方式，1000块钱吧，可能就修好了。那这个就不是你需要关心的问题了。问题是，1000块钱修好不影响你们品牌的声誉了吗？你刚才不是怕影响吗？万一他们修的不好，着了我出什么问题呢？那我们第一任车主负责，那后面他们怎么弄，我们谁也管不了。那也就是说，现在我只有全损这一条路。那要不然你就花13万换个电池组了。那保险公司不同意呀，对不对？那只能你自己考虑了。